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2月17日，现在海外媒体呢纷纷报道啊，这习近平有可能纵手啊开始整肃这个江家呀。今天《华尔街日报》发表了一篇文章，非常重要啊，其中讲到了说是这个中共啊，表面是讲到对这个金融系统风险呀担忧。而对马云呢、进行批评啊，进行处理，这个可能也已经远近了这个马云了。那么我们知道蚂蚁这个 IPO 被叫停啊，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但是这件事情还在继续进行下去啊，因为马云的后台其实就是江家嘛。这篇文章讲到说是这个马云里面这个股权呢、也就是蚂蚁集团的股权架构调查发现呢，由这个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创办的啊，博宇资本以迂回方式，透过私募基金北京金管持有蚂蚁股权，而且在前政治局委员这个贾庆林的女婿叫李伯潭，也通过控制的北京招德投资持有蚂蚁，所以要这样看的话。这个马云的这个背后，你可能还包括一些这个大的商人啊。这篇文章也讲到了，马云的好友也以不同的投资工具持有蚂蚁集团，包括呢，福星集团董事长郭广昌、巨人网络董事长史玉柱和泛海控股集团董事长、总经理卢志强等等啊。你这样一来，你看这不是？这个企业哪是马云的？马云就是白手套，实际上就是江家帮的啊！这个看来是我认为这篇文章有来头啊，不是随便就发表的。英文版的《华尔街日报》经常搞这么些，这个明显是倾向某一个派系啊，故意抛出来的重磅炸弹。那这一次这情况不同寻常啊，大家可以看看这个网络这篇文章啊。这个如果是这样的话，那真是事情是比较的严重啊。与此同时，不光这一篇文章，还有其他的文章，今天我也看到了。你比如说前一段时间，这个习近平让中情组这个不断的批评这个公安部没有肃清周永康，这个还有这个孙立军啊，这个等人这些所谓的余毒啊，这个流毒啊，你想这个是指谁？这个那肯定了，这个包括这龚道安啊、孟建柱啊、这个孙立军啊、这个还有这个傅振华呀，这些人吧啊，也就在政法系统那些高官呢、很可能下一步麻烦，因为他们这些人大部分都是和这个江家关系这个比较密切啊，所以江家在公检法司里面这些这个头面人物啊，有没有可能下一步要重点的这个一网打尽的进行一次围剿啊？因为习近平最担心的就是公检法这个对自己不忠啊。为什么提出刀刃上内呢？向内肯定是党内的这个对立派呗，不可能刀刃向这个王晓红为首的自己的嫡系啊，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海外的有个上报啊，也报道了，题目叫中南海全动，习近平清洗政法系统，围剿江派不停手。这里也是列举了很多这方面的这个实例啊，包括邓慧林，这都是这个属于这个派系的。这由此观之，很可能有没有可能马上动孟建柱？不要因为孟建柱前几天出来了，然后抓的情况大量存在。你像徐在厚临倒台之前不也出来一下露脸，然后也抓了，对不对？其实在这之前，上海政法系统已经大地震了。你看上海这杨浦区法院院长啊，叫任永飞呀、还有杨浦区政法委的原来的书记等四位政法委官员，都被双规了，正在等待中共这个反腐败这个利剑的宰杀。那习近平要进军中共的百年纪念，百年要搞两个一百年，筹备20大要搞终身制，那肯定要斗这些对自己有可能不服的这个江家帮，江家帮也包括他们在海外的这个巨大的资产呢、你像江泽民这下边这三代啊，
这个江之城啊，哎呀，江绵恒哈，江之城，这不都是江家班先生吗？那么如果有人说你这是这个胡扯啊，不对啊，还有一个有迹象，再给大家提示一下，也就最近这个海外媒体纷纷在报道啊，今天看到这个看中国网站又发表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也很重要，讲到这个曾庆红的旧部啊，叫江志刚被诡异的免职，去向成谜啊。因为这个人江志刚，给大家看个照片啊，以前人们都不知道，我也是第一次听说还有叫这个江志刚的人啊，和我认识一家子，说是新年前夕宁夏自治区前固原市委书记张柱担任了银川市委书记啊，他是中国这27个省会城市当中最年轻的市委书记啊。说此前曾庆红的旧原宁夏自治区党委副书记、银川市委书记江志刚被免职了，去向成谜。如果他没有讲他另有重用，那就证明出事了呗，说不定是不是要整张江家帮现在已经把他抓了啊。这个说宁夏这个日报28号报道的啊，张柱任这个书记了，这个其这个没有讲这位叫啊江志刚的到底到哪里去了。是这篇文章介绍说是1月6号啊，26号啊，中共官媒通知说是银川市委书记江志刚已经离职了，调离了这个宁夏了啊。那么1960年生的这位领导干部，曾任国务院国有资产监督管理委员会副主任的党委员、北京市委常委、组织部部长，2017年任宁夏回族自治州自治区党委副书记兼党校校长、银川市委书记。一般让你兼党校校长的话，那就证明准备重用了，因为在党校里面培养了嫡系一批又一批啊，对不对？说这个他是江派的色彩很浓烈，是曾庆红的旧部大佬啊。82年到2000年在中共航天系统任职长18年，2001年4月03到03任中组干部五局副局长。当时说江泽民的大管家曾庆红，99年至2002年11月任政治局候补委员、书记处书记、组织部部长。说江志刚是他的部下呀，那肯定了，这关系好了，对不对？说江志刚与落马的国资委主任蒋杰敏有交集。说蒋杰敏是曾庆红这个周永康石油帮的高级马仔。那这一次习近平中宣组之所以批评公安部，讲到这个周永康，那指的不就是他吗？对不对？2013年9月1号落马呀，2015年10月12号被判了16年啊。这个蒋杰敏呢，说此外这个江志刚还和江派北京帮老虎吕锡文、李世祥、李伟关系都不错。你看看，那江志刚不到60岁，刚满60岁，反正说他退了也可以啊，说他抓了的话也有这种可能性啊，就很难讲了。看看下一步啊，那说不定习近平这次玩拳术，我把你抓住放在手里啊，就像老干部锻炼身体玩手里那个球一样，慢慢的揉啊，一点一点揉，随时可放下，这样就可以震慑这个曾庆红，有没有这种可能啊？这也完全这个值得这个思考啊。此外还有一个消息，大家也就不要忘记了，也就是今天网络上热议的啊，昨天网络上热议的就是这个关于凤凰卫视这个领导层彻底换人呐、啊，这个事更是诡异啊！你看，忽然间把这个刘长乐换下去了，家族人全部出局了，上来的人呢，有一个是上海社会科学院的院长，叫徐威吧？那为什么让他来干？那是不是这个是暂时为了稳住江家帮了？因为凤凰卫视一看就是江家帮的这个在海外的宣传阵地啊，当年是由这个据说是江日成啊。这个在里面也是闪动着他的这个权力的影子啊。这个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说这是一个过渡的团队了。第一把先把他接手，因为他要把他变成中央电视台香港分台嘛。这个派这孙义胜是属于北京总部派去的，过去在中央电视台工作啊，这制片人嘛。那么徐威就属于代表江家吧，暂时你再推荐一个人。这是过渡，等过一段时间就彻底变成西夏军掌控的啊！这个下一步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因为凤凰卫视这次这动静搞得这么大，那肯定是上面统一安排了啊，
或许习近平真要准备开始对江泽民机器拍戏啊，要开展一场这个雷厉风行的啊，过去从未有过的动作很大的一个反腐败的运动，有没有可能啊？借这个运动彻底的把江派彻底的这个拔掉，连根拔掉啊，这样不就排除了这个他进军这个20大的一个道路啊？因为现在反对他搞终身制的人肯定是很多啊，不仅仅是海外像我们这自由知识分子，人家不在乎，他在乎就是党内的一些派系背革他。那派系是谁？那就是江泽民的派系呗。其实这个胡锦涛，这个派系也有一批人啊，主要是李克强啊，这个胡春华这些人呐、啊。这个因为他们现在正在这个可以这样讲，事业属于往上走的阶段啊，或者是在这回旋的阶段、僵持不下的阶段。他们可能还慎重一些，那些元老江派都退下来都无所谓，很可能就使出浑身解数啊，要这个力主习近平搞终身制，有没有这种可能性？这恐怕也在这观察当中啊。今天看到这个《华尔街人民日报》，我觉得很值得的研究啊，讲到了这个蚂蚁金服。那你再看看这个江志刚的这个调动啊，还有这个最近在大上海发生的啊，对江派的残余势力的比较啊，尤其是在京城里公安部内部的啊，这种这个整肃啊，似乎预示着一场反腐包的大整肃的这个风暴又要来临了哈。当然，再整肃啊，再这个搞这个廉政建设，也都是目的，都是为了巩固权力啊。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